欢迎大家来到 OMSENSE 的树叶生活。今天我们到了这里是 Seri Kembangan 的一个商业中心，也叫做 Pusat Perdagangan Seri Kembangan。Seri Kembangan 商业中心呢，是在 Seri Kembangan 内的一个繁华的一个商业区。它其内呢有各式各样的一个商业生意，也有出名的一些餐厅啊、教堂啊、一些维修店铺啊等等。它也被多个那个住宅区包围着，所以是属于那一个人流很不错的一个地方。然后通往这个地区呢也十分方便，因为它就坐落在那个斯里肯邦安加兰斯里肯邦安的一个大路的旁边。我们是沿着这个加兰 PSK 8号沿着它走上来呢，我们呢就看到了有一个树的一个餐馆，叫做素字美食坊，也叫做 Sedang Vegetarian Restaurant。 这个美食坊呢，它有做早市跟晚市的。好，就让我们进去看一看。这里呢做早市跟晚市呢，主要是解决这里许多素食者的那个上班族，他在上班跟下班后都可以过来，这里是他的一个营业时间，每逢星期一是休息的。现在是中午时间，所以也看到的那顾客也蛮多的，而且这很特别哦，因为他们是两间店铺打通的。两间店铺打通之后呢，就看着整个店面呢比较的宽敞，所以放了很多两排的大桌子呢，都还蛮多位置的。然后这里呢有着一个结缘区，然后这里就有贩卖一些塑料的一个地方。然后呢，从这里正门口呢，我们就看到的其中一档呢，第一档口呢，它就是卖着的那个杂饭、杂菜饭。杂菜饭呢，只是经营早市，还可以看到一些油条啊、粽子啊，还有一些那一种经济面。然后这些就是它的一些菜式了。杂菜饭呢，就因为那个价格大众化而被称为经济饭。英文我们叫做 economy rice。早在80年代呢，就起源于我们马来西亚，然后就以一个中式的一个经济型的那个饮食方式。这里所看到的菜式呢，都有大概有20多样的一个佳肴，好提供选择。这里就看到有 curry puff 还有一个烧包，还有一些饼干、糕类，还有这里的是一个 posik 蛋挞。葡萄式蛋挞，上面还有一些的面包类。就在它的旁边呢，左边呢就有着一个叫做青年早市美食，卖的都是以那种面食为主。你看这里有咖喱面、东洋咖喱、清汤粉、云吞面，哇，蛮多板面啊，麻辣板面，还有姜蓉米粉、鱼头米粉，下面还有嘞，还有一个什么？沙拉瓦干盘面、意面清汤哦，这个淋面可能我们要去试一试，还有一个卤板面。这个就是第二个档口，都是以贩卖那个面食为主的。然后呢，这里还有一档，但这个是做夜市的。然后这旁边呢，又有着另外一个档口。这里卖的就完全不一样的那一个佳肴，有着那个纳西勒玛。沙茶水饺面，是属于小炒的一种，包括里面的一些炒饭啊，然后还有一些椰浆饭啊，沙茶水饺面啊。我听刚才的老顾客说，他出名的是他的椰浆饭，因为他椰浆饭没有放椰浆的，等一下我们要试一试。然后这一个档口呢，就卖着的是那一个猪肠粉，一些单做饭啊，这里有一个咖喱猪肠粉，还有一些小吃，让豆腐等。初一十五还有那个茶叶蛋，然后这里就是它的那个让豆腐了，让豆腐，还有让冬菇，还有这里是让那个辣椒，还有那个腐竹。由于店面够开阔，所以它这里也放了一个大的一个长形的冰橱，然后卖着的一些塑料，这里卖着的一些冷藏的一些包啊，然后还有就是这个是那个素烧麦。也看到有糯米鸡，还包括一些方便装的擂茶，
还有这里呢，就是一些包点，冷藏的一些包点，回家放弄热就可以吃了，方便装。这边卖着的是什么呢？来看看。哇，也是煮好的一些方便装，比如这个是那个客家炸肉，然后有个紫姜冬菇丁，这些都是一个方便加菜的一些方便装。下面就是海参焖冬菇、润蛋猴头菇，种类蛮多的，是虾球啊、fish ball 啊，还有这里呢，这也是海参焖冬菇，回家稍微弄热就可以吃了。还有这个就是一个猪脚醋。一道我们叫的一个淋面，淋面是一道流行于马来西亚华人区的一个面食，当然也可以加上了那个醋，加上醋之后呢，整个淋面的那个味道又不一样。我们看到的就是你看它的那菇类跟它的那个料啊，满满的，还有一些金针菇，它把那些料呢手撕成一丝丝状呢，所以吃起来的感觉又有点不一样。它的汁呢是煮的浓稠的，但又很清甜的。淋面的名称呢是源自于将那个汤汁淋在那个汤熟的面上而取的那个名字，就是淋面。通常呢都是以那个高汤然后勾芡而成的，能熬煮成这种油亮亮的感觉，然后又不会过咸的呢，啊，这就是不错了。这就是杂菜饭，我们叫了一个有羊角豆。煮的不会过熟，然后这里有些一些肉片，素肉片，还有放了一些黄姜粉的一个薯条。这个就是罗汉斋，再配上了米饭，这就是杂菜饭了，经济又多选择。这卖相很好的一个咖喱猪肠粉，配上了很多炸好的那个素虾米，所以脆脆的，还有一些芝麻，还有咖喱汁。通常咖喱汁呢要够 creamy， 还有够香浓。这个有点惊喜哦，因为它这个咖喱汁呢，它的味道呢够浓郁的，所以就配上了那个猪肠粉，吃起来呢就非常的好，酥脆的那个炸腐竹跟很 creamy 的那一个咖喱汁，就是我们看到每一桌都有的一个咖喱饭。然后呢就是它的那个饭呢没有椰浆的，然后这里呢也是一个素索东，是这里的必点之一。它的口感呢是软中有劲，有咬劲的那一种，再者呢有一种脆口脆口的那种感觉，所以蛮不错。然后它的那个这里是那个咖喱瘦肉，还有蛮多的那个马铃薯，没有那个椰浆的那个椰浆饭呢，主要是用那个斑斓叶斑斓汁来做代替。惊讶的是呢，吃到的那个饭呢也是很香的那种斑斓叶的。传统上的拉西勒玛呢一定会配上了那个花生米，然后这里呢就有着那个素的那个江鱼仔。它那个桑巴的味道呢，它不会有太多的香料，而是它原汁原味的那种，是辣椒打成的那种桑巴，所以原汁原味。我们有叫了三个，这里就烧包，素烧包，脆脆的，脆皮脆皮的，皮薄，然后馅料多，还有那个烤香的那种叉烧味，里面呢也不会太干湿的那一种。然后再让我们分享这个素的那个 curry puff， 调制过后的那一个 curry 呢，它的那个内馅呢，那个 curry 味，香浓，咬下去后呢，它脆而不腻，酥而不碎。然后这个就是一个葡萄式的那个蛋挞，它的那个塔皮呢是有的松脆的那种口感，内馅呢含有那个浓郁的那一种一些黄油的那种香气，然后又有点像 cookie 的那种味道。在这里呢没有那个非常精美的那种摆盘，
但是呢，有着的是那种各式各样、不同种类的那个素食。来到这里最难的一个事情呢，就是你要选你自己的那个食物，是非常的困难，因为太多的那种选择了。所以沙登的那个街坊们呢都有福了。所以如果你路过来到这里沙登这里呢，记得来到这个素之美美食坊来试一试这里的一个素食料理。就在此谢谢大家，感恩大家跟祝福大家。